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山木生。前几天直播的时候呢，大家都说广东水温已经下来了，可以去买几条重纹鲢回来玩一玩。这不赶紧就让东阳安排了一下，物流是真的快，从辽宁发过来，隔天就到广州了。好了，现在咱们一起来打开，帮我看一下这个重纹鲢。这个鱼已经很久没有饲养过了，这个玩意儿使在我手上呢，没有10条也有8条了。不过这个鱼真的是特别的好看，包裹是真岩石，里面还套了一层保鲜膜。看了一下，3条鱼都没有什么问题，而且状态都是很棒。这次买的尺寸呢，相对是买的大一点的尺寸，看起来会帅气一点点。新鱼到家还是老规矩，先过温过水，再做个简易下缸。来，这样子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重纹鲢，看起来是不是真的很漂亮？整个身体的一个色彩呢是相对比较丰富的，而且它还有卡姿兰般的大眼睛。好了，过温已经搞定，得慢慢给它们过下水。这个鱼的话，过水不好的话，下缸可能会应激死亡的。真的差不多有1年没有养过这个鱼了，现在看起来还是那么的漂亮。好了，过温过水检疫全部完成，咱们现在给它下缸。过温过水后，鱼在这种状态的话，它基本上下缸以后是不会产生一个应激的。来，我们现在直接把它放到缸里面去，再看一下它们的状态到底怎么样。3条鱼下缸相对都是比较平稳的一个状态，没有出现一些应激或者撞缸。这样的感觉，这3条重纹鲢放下来，我缸里面这些宽鳍鲢完全看起来就太小了。好了，今天就先不打扰它们了，明天再给大家拍个视频，看一下它们的状态怎么样。这是第2天拍的一个视频了，它们的状态呢基本上都是很稳定的，不过就是体色呢有掉了一些。好了，咱们一起来欣赏一下这个重纹鲢。